我们家所有老外都中毒了，只有张大铁没事。是什么帮他躲过了一劫？是他的中国胃。从我公公婆婆来到中国，就向我展示了外国60老翁老妪旺盛的生命力。每天这个蹦的呀，那河北都有震感。爷爷，我哪种这么疼呢？我脑瓜银子都疼。老两口就一直跟张大铁说话，张大铁就许愿爷爷奶奶能不能消停点。结果昨天突然如愿了，他爷他奶甚至还有载耀达都突然拉肚子，拉的特别严重。载耀达还算轻一点，布莱恩最重，连拉带吐，已经下不来炕了。去医院一查，说是食物中毒。但是奇了怪了，张大铁和他爸啥事没有，这就很蹊跷。载耀达说，这说明想知道是哪顿饭有毒，就要看哪顿饭我爸和张大铁没碰。名侦探载耀达就开始破案了，突破口还得是张大铁。最后我们仔细筛查，案件是这样的：昨晚7时许，温蒂说自己想家了，非要吃西餐。张大铁不想吃，跟他爸说让他爸点点面条。大胖媳妇差点就叛变了张大铁，说要不然就一起吃披萨吧。张大铁质问他爸 It's pizza amazing， 我到上面 amazing。张大铁的质问救了他爷俩的命。大胖媳妇和张大铁吃的面条，剩下的3个人吃的西餐。吃西餐的第2天全倒了。但是问题又来了，那顿西餐里边的披萨和薯条，大胖媳妇也偷吃了，唯一他一口没碰的是那顿西餐里的那碗沙拉。所以破案了，导致那3个人食物中毒的就是那碗沙拉。张大铁刚开始还是很心疼他生病的爷爷奶奶，这外国人生病养病的方式也是很抽象，就是把空调打到最冷，然后狂喝冰水。张大铁看着着急呀，跟他爸说，爷爷奶奶生病了，咱给他们查点粥。大胖媳妇还特意上网查了一下怎么查粥，跟大铁说，好的，咱俩也用中国文化孝顺他们一把。Later. Not here. I made porridge. Not here, look. I made you porridge. 你这是大饼糕吗？ Watch. 哎呦，不干不病，吃了没病。你这大米饭就拔凉的水。为什么我的舅舅有2个嘴？为什么我们要说舅舅？要说舅舅？我也赶紧往家赶，不然走不走的还好，我只关心孩子。当父母的不能全凭运气，还得有好医保、少儿长期医疗给我底气。日常意外小病、常见传染病的门急诊、大病住院、重病特区医疗都涵盖在内，保障超全面。马医保的好医保少儿真不错。没想到爷爷奶奶虽然60多岁了，虽然有病也要空调打到16度，还要狂喝冰水，甚至虽然喝完了大胖媳妇的孟婆汤，但是人命也太硬了。24小时刚过，康复了。张大铁享受了1天的清静，世界又重新聒噪了起来。他们太闹了，哼！我脑瓜仁子也疼。那你可以给他们点一个沙拉吗？爷爷奶奶躺了1天之后，比以前更欢实了。张铁学校第2天要办运动会，爷爷奶奶爸爸全要跟着去参赛，说要抱着张铁跳高，跳到外太空，撞击小行星。我不想去那个运动会。你要这，我们都陪你，好不好？张大铁心如死灰，昏暗的灯光下，张大铁自己走向了厨房桌上的沙拉。这个家呀，没有张大铁真得散。我带着我公公婆婆出来旅游，才1天。我公公现在说啥要找个中国老伴。我们先到了西安，因为我公公布莱恩想看兵马俑，我比他们晚到1天，我就把钱给温迪了，让他订。温迪觉得120块钱一张票太贵了，自己上网找了个兵马俑平替，门票20。第2天就给大伙全拉去了。到了地方，布莱恩就产生了第一个疑惑：这个世界闻名的景点咋没人呢？别想了，往里走吧。布莱恩陷入了第2个疑惑：这国外新闻里看到的兵马俑也没有这么多彩灯和高科技呀。再往里走，布莱恩的第3个疑惑：这价值连城的兵马俑，导游竟然告诉布莱恩可以随便摸。I can't believe we allowed to touch it. So cool. 他们的头都是可以动的，因为你是多放钱。到这儿，布莱恩彻底明白了，这都是温迪干的好事儿，这已经让布莱恩心里很不爽。但是还好，西安有很多好吃的，给布莱恩香完了。但是温迪非让布莱恩陪他吃肯某鸡。以前的布莱恩吧还会哄着，但是看完假兵马俑，布莱恩成了真爷们儿。头1天还顺从呢，今天突然鼓起勇气告诉温迪，我要吃凉皮儿。温迪说，我要吃炸鸡。你是我老头，我老头就要陪我吃我喜欢的东西。布莱恩说，要不你就换一下你喜欢的东西，要不你就换个老头。温迪气得扬长而去，自己吃鸡去了。第2天我们又出去吃饭，温迪说要喝冰水，这餐厅没有，温迪就让布莱恩必须领他出去买冰水。温迪在那边，我要冰水，我要冰水，我要冰水。布莱恩助听器一摘，热水一倒，任温迪说啥都听不见，给温迪一个一条龙服务。啊，真香！哎呀。饭吃完一抬头，温迪没了，完全找不着。我们都着急了，我让布莱恩找，布莱恩说我不找，有缘分，北京见。 We will see her in Beijing then. 我说北京见啥呀？我还在他手上呢。我们就开着车沿路找啊，转了2圈，最终大胖媳妇在一家冷饮店的玻璃窗里看到了被拐儿童张大铁。
不出门吧还不明显，一来中国这俩人是花钱吃喝收拾屋啥都别进。比如做家务时候，温蒂就拿吸尘器，布莱恩已经熟练整上云鲸洗涤机，用完你歇着，他把剩下活全干了，缠头发自己剪，滚刷脏自己洗。S3 Island 超自律，以前大胖媳妇见着污水箱就跑，云鲸直接自律管理，不发臭，完事一拎一扔，看这地板锃亮没水渍，回到酒店直接就吵起来了。Eat whatever you want. I will just go somewhere else and I will meet you later. Fine, go there. What do I care? Look at you, you're messing everything up. You're messing up. 今天买到什么？ Wait and wait and wait while you eat all the spicy food. Listen， 你们俩别说话了，谁要说话先举手 ，OK？You like Chinese food? I like Chinese food. Don't 称句就行。You no like Chinese food? A little bit. Some things. You 可以饿着。 Cheese off the pizza. I eat cauliflower. It's There's a bad. difference between spice and... 拿出你为什么生气呀？受不了了，他俩太幼稚了，太幼稚了。我的婆婆温蒂啊，马上就要携她的老伴儿来到中国了。这事儿确实给张家铁折磨够呛。温蒂现在呢，在加拿大自称自己是中国通，她启程之前就开始了对布莱恩进行一个这个中国文化小课堂的这么一个授课。温蒂告诉布莱恩，在中国吃完饭买单的时候有一个环节叫什么呢？叫做假性斗殴。什么叫假性斗殴呢？就是你去买单的时候会出来个人过来打你，哎，看着非常凶狠，声音也非常大。那么请问这个时候，哎，这人过来打你来了，你怎么办？布莱恩说怎么办？I will pay. 俺家俩孩子看着这视频说，哎呀妈，他俩干啥呢？我说表演中国人结账时候的撕巴。俩孩子都说这也不对呀。我说是，你想想你姥姥昨天请客的时候咋跟人撕巴的？给你俩演一遍。两个孩子回忆了一下，今天肯定是我，今天肯定是我。我告诉你啊，谁跟我抢都不好使，你别跟我讲没用的。干啥呢你呀？今天谁都别磨叽，多大点事儿呀？我告诉你啊，咱俩都不是那墨子儿，对，咱俩都不是人，不是人。今天高低就是我。经典手机，天天充满阳光。哎，你咋不掏手机呢？你这不也有手机吗？你也不掏，你干啥呢？你要干嘛？我要打扮，我先上个厕所，我就纳闷，然后我就问我说温蒂你还教啥了？布莱恩说，哎呀妈，那教老多了。然后布莱恩跟我说他现在要疯了，别的还好说，最主要的问题是温蒂说要带布莱恩体验一次正宗的东北搓澡，人生第一搓很重要，所以温蒂决定启程飞中国之前72小时家里就停水。他非常认真的希望布莱恩能攒点村就是那个搓澡时候搓下来的泥。布莱恩说我不脏，我不搓。温蒂苦口婆心，温蒂说当年我第一次搓澡的时候，我就告诉人家我很干净，我不搓，结果很快就被一个穿着红雨靴的女子给搓服了。温蒂说一定要让那个大姐给布莱恩再搓一次。布莱恩一听更害怕了，坚决不搓。张姐不乐意了，把他爷训了一顿。我说没事儿，他爱搓不搓咱都搓，咱还要拍全家福呢。我还特意提前用了2周这个 YSL 叶皇后调皮水，老好用了，不挑肤质，上脸就吸收，专门针对皮肤平整度，无酸焕肤，重建屏障，用完皮肤又平又稳，什么光线拍照都不怕。这款叶皇后系列新兴精华水，我一用就爱上。张大姐对布莱恩爷爷拒绝搓澡这个事儿深表不解，一顿教育。你不爱搓澡啊？你用过啥呀？那搓澡老舒服了。咔咔咔咔，翻面来。咔咔咔咔，翻面来。哎呀，老得劲儿了。为了说服他的爷爷去搓澡，张大铁把他认为人生最重要的事儿都跟搓澡进行了联系。你不搓澡，你怎么当科学家？你不搓澡，你怎么当那个宇航员？你不搓澡，你怎么找好多伴儿？这么犟呢，这么犟呢。但是最终张大铁到底把他爷给搓了。你先在这里面泡会儿啊，我一会儿再给你搓，一会儿再给你搓啊。